起慢用。嗯，吃吧。你有什么爱好吗？爱好？嗨，我这爱好可多了。没事的时候玩玩无人机、直升机，打打网球、曲棍球、冰球，总之除了工作之外，我都挺在行的。胡酱，我们公司那个唐助理是不是找你聊过签约的事儿？你怎么想的？什么意思？霍总是想让我签，还是不想让我签？哦，我在网上查过你的资料，你是大热的卡丁车手，给我的感觉肯定是那种非常有个性的人，应该是不会考虑签约公司的吧？不好说。我就先走了。喂，陆翔，你在哪儿？我已经到了。啊，我马上出来接你啊，等我一下。哎，这个菜挺好吃的，多吃点儿。这边我常来，对面是个游艇俱乐部，我常去那玩游艇。可儿，你在哪儿？我进来了呀。就这家俱乐部特别好，别的都不行。我到了呀。陆翔，跟我走。哎，哥。走，哎！干什么？放手，陆翔！干嘛？这不就吃个饭吗？放手！为什么要跟他吃饭？为什么要跟他见面？我说过了，我的事不用你管。你的事我必须管。你别忘了自己是谁。我是谁？我自己都不知道我是谁，你告诉我我是谁啊？离开这儿，我送你出国。我哪儿都不去。你为什么总把我藏着掖着？你为什么总让我生活在暗处？我哪儿都不去。小静，小静，我做这一切都有我的安排。我只是不想让你受到任何伤害。我就是想知道，跟他一起吃饭是什么感觉。小静，我算了，反正他也不知道我是谁，见了相当于没见。放手。答应我，以后不要再见他。知道了。不好意思，可儿，有事耽误了一下。哦。好，谢谢。您的水。哥，刚才你跟胡静，啊，胡静是我朋友的妹妹，我也是受人之托照顾她。我之所以这么激动，是因为我之前跟她吵过架，不想让她参加赛车活动。那她现在去哪里了？啊，她已经回去了。哦。我不管你为什么跟她一起吃饭，但是我要告诉你，以后能尽量避免就尽量避免。她是很单纯的人，我怕你。你怕什么？我到了，胡静应该也已经回来了，你要不要进去坐一下？不了，
我刚跟他吵了一架，现在他应该不想见到我。我觉得你会不会管得太多了？我看得出来，胡静他是很热爱赛车的。男人玩赛车都很危险，何况他还是个女孩子。也许我是太紧张了吧，答应过朋友照顾好他。你知道我不会食言。我知道，你是一个很重情义的人。 可是我还是想劝你，神经不要太紧绷了，放松些。那我进去了。忘了吧。 不要吝惜给旁人温暖，有力量的拥抱。对啊，我回来已经很久没有这样做过了。本来这段时间有一些烦恼和不开心、不顺心的事，但你的拥抱让我又有继续前行的力量了。谢谢你。 你知道你像什么吗？像照亮别人的小太阳。胡静的个性还是孤僻了一些，不过我是希望，你作为他的室友，能用笑脸感染他。